嘿嘿嘿嘿嘿，完美的脱壳了啊！这么大个肉啊！下面啊是它的黄哈，是可以吃的啊。你们别总说它是粑粑哈。这个哈是它的苦胆哈，苦胆吃多了真的苦哈，不骗你们。鳃呀，咱也给它去掉了啊。这个是它的肝啊，也给它挤掉了哈。来，剩下这一大块肉哈。